来，咱顶礼拜有讲到倒一搭，讲倒一个国王就好啊，敢有人会记得？顶礼拜讲倒一个国王，我，迄个王有听话啊，无听话？无听话，哦，无听啥个话？无听上帝的话，无听撒母耳的话，对，啊，伊做啥物毋对的代志？哦，袂歹呢，安尼拢有咧想，哦。伊献祭，国王敢会使献祭？就像讲我敢会使上台仔顶讲做，袂使，迄是牧师的，而且会使。伫礼拜堂顶头，可能迄就是祭司的身份，哦，伊就啊，阮这要坐较头前无？咱敢惊有啦，啊无头前呢？要坐遐好，我时常有个人需要较头前一个吼。好，顶礼拜咱讲到扫罗王。伊一再犯罪，互上帝足生气，嘛足艰苦心。吼，第一届是安那？伊等撒母耳来，等袂去。吼，撒母耳迟到，其实是伊若加等一道歌就好啊，爱着家己献祭。因为古早袂使随便献祭呢，献祭的工作是祭司的工作。吼，伊等袂去着家己献祭。上帝讲安那？听命令较重要，还是献祭较重要？国语讲听命胜于献祭，上帝爱咱听他命令，赢过献祭；上帝爱咱顺服，赢过献牛献羊。第一届伊就无听话，第二届佫上帝交代讲啥？亚玛力人迄个民族是一个足歹的民族，上帝交代讲爱剿灭。伊安怎样？伊甲迄个国王也留咧。甲迄个较肥的、较大只的牛啊、羊啊，拢留咧。上帝讲献物拢总无安那，拢无死，拢当作祭物互上帝啊。迄个上帝无爱伊留落来，所以就留落来。即个王本来是上帝足喜伊的、拣选伊的，但是一届无听话，两届无听话，迄若咱的囝两届无听话，就拍落去啊，对毋对？但是。上帝讲啦，我设立你，你无爱听我的话，我就甲你安那废掉，就是无爱互你做王嘛啦，所以撒母耳足艰苦心的，因为撒母耳是迄当时因个国家内底上权威的祭司先知，嘛用咱即摆来讲是顶位的行政院长嘛，因为教育部长啊，因为宗教部长啊，伊足艰苦心的，伊设立即个上帝通过伊的手设立即个王，即个王嘛其实嘛是真正体格真好看官大将才，佫贤小姐，但是倒是毋听话。你若毋听上帝的话，你佫偌贤偌水偌欠嘛，无路用啦所以当上帝甲撒母耳讲伊无爱扫罗做王，伊要另外找一个合伊的心意。合我心意的人，这个是撒母耳伊愿一个足艰苦心，为着迄个王来艰苦心。上帝就甲伊讲，撒母耳，你要艰苦心偌久？你要艰苦心偌久？伊一直继续为着伊艰苦心无路用，因为我上帝已经弃绝伊，伊毋爱听我的命令。伊无爱照我的教示来行，伊无遵守我的约，我无爱伊搁做我的以色列的王。起来，摕你的油，然后去到伯利恒，伯利恒是一个城伫迄个城内底有一个人，伊的名叫亚西。即个亚西有足侪个囝，我要伫伊的囝中间的一个来设立做王，你就起来。照我所讲安尼去做。你叫我搁去设立一个新的王若去互这个扫罗王知影，我毋着无命。即摆伊咧做王呢，人若知影我要去设立一个新的王，等下王总叫兵来好开始，对毋对？你就点，你就讲你要去遐献祭，好献祭，安尼我知。因为即个撒母耳伊就是因全国内底的祭司啊、先知啊，所以无论伊要去倒一个城献祭拢袂要紧，伊就是带迄个城的人献祭。所以就牵一只牛，去安那行去到伯利恒迄个城，
伊讲你去到遐哦，你着注意听哦，你一定着爱叫爷婿带伊的囝，哦，爷婿是一个老人，哦，伊有足侪囝，带伊的囝来参加即个献祭，然后我会甲你指示，伊倒一个囝是我要拣的。我转倒，我就看这样子，我就看伊的吼谈判啊，做伙行到倒一个城，伯利恒伊的耶稣出世的城，就是在迄个大个所在吼，大体就是耶稣基督落来一直落来子孙吼，行到伯利恒城。啊，你知影无？即个全国上大个祭司行到倒位，逐个拢嘛上了大路，对毋对？即个行到伯利恒城，伯利恒城遮个长老，遮个城内老大，一个看到即个老先知来，逐个拢，怎毋知发生啥物大代志？啊，来到遮就做啥物代志要处理吼？会惊到，啊，逐个心肝砰砰呛吼，哦，啊，遮个老大出来咯，兄弟啊！你来敢是和平的访问，是要来处理代志，还是要来创啥物啊？讲你来敢是和平的访问，啥物咯？是啊，我是要来恁即个城，甲恁做伙来献祭咯，上帝。啊，怎？哦，一般可能是伊到啥物所在是要处理啥物代志，所以伊伯利恒城遐个长老、遐个老大会紧张。伊讲，我要来恁即个城，甲恁做伙献祭哦上帝，所以恁逐个人拢着爱清气家己。哦，迄个意思就是讲，来用较简单的话来讲，就是咱即摆若礼拜日要来礼拜，是毋是咱拢会换穿水水的衫，啊会洗头面会装好势，到讲困醒着平来啊，无啦吼，就是爱整齐家己，啊伫较早的清气家己，佫包括足侪方面吼，哦。就是你要安怎样，互你伫上帝面前是上好诶，吼、所以恁着清气恁家己，然后吼恁城内有一个人叫耶稣哦，去阮遮约恁去甲伊讲，叫伊带伊的囝做伙来参加，哦，因着逐个着赶紧的哦，跟伊讲，迄个先知撒母耳来吼，是平安的访问，和平的访问，要带咱献祭，吼，毋免紧张。逐个人吼，要参加的人拢爱去清气家己，准备心吼当时要来献祭安尼，哇，就是通知逐个人拢去做。哦，即马吼，人就走去通知耶稣，哦，迄老祭司来吼，撒母耳来呢，讲要伫咱遮献祭哦，交代讲你同你的囝拢爱来哦，哦，安尼是足严谨的呢。佮指明你的囝甲你规家伙拢爱来哦，就足欢喜哦！我逐个就安尼，洗头面换好，穿好笔扎，就规个就换过来。哇！遐个城内老大含迄个老先知伫遐等的时哦，耶稣拄带伊遐个囝，哇！一古早足后生哦，算说7、8个安尼吼，带过来时吼，就安那逐个哇！耶稣带伊迄顿囝来啊啦，撒母耳即个老人就看，袂歹呢，逐个拢食因豆食酱菜的型吼，哇！即摆来到头前吼，有台咧吼，第一个耶稣就讲即个我的囝伊利亚，撒母耳即个老先知摇头起来讲，即个真好，生出真缘投，但是即大囝呢？即大囝一般咱有个人会讲各用大神家用种子，大概上帝要爱记即个哦。撒母耳心内足欢喜的讲，大概即个，毋是，我毋是要用即个，上帝要甲伊讲话哦。上帝甲伊讲，我无亲像人看人是看外表。我看人是看伊的内心，我无竞选伊。虽然伊的外表真缘投，体格真好，但是耶和华看是内心，毋是即个。撒母耳就要行过来，即个第2个阿囡仔，毋是即个，即个看起来像足巧的安尼吼。上帝讲毋是，第3个。
毋是第4个，毋是第5个，毋是第6个，毋是。什么你状况？足奇怪，兄弟啊，这一个一个拢足水的啊！伊离后边啊，等3啊，第4、第5、第6、第7，哦，7个后生拢真好看头。啊，上帝敢会拢无甲我讲话？什么你心内就想讲，啊，上帝啊，啊，徛伫遮7个拢毋是，啊，无是拄一个哈。哇，上帝拢定着。哦，什么你就随时问讲，耶稣，啊，你阁有囝无？有啦，一个上尾啊，上细汉的吼，伫咧山坪咧过院仔啦。紧去甲叫转来，伊若无转来，咱无要献祭；伊若无转来，咱无要坐倒食饭。吼，较紧叫一个，都去叫他用走。见到的路仔啊，较紧走去山坪遐。伊个尾囝咧创啥？咧过院仔。啊，迄个就是。啊，著上尾来吼，人来要警人班袂去警着迄个啦。但是，什么你讲，紧去甲叫过来。哦啊，厝里的人著安那紧走到山，吼山坪遐著感觉话，哎，你咯，紧的哦，你老爸咧叫你哦。什么代志啊？较紧来啦！你老爸叫你紧转去啦。是什么代志？恁迄个祭司迄个老婆婆的什么人来啊，讲要献祭，讲叫你就爱转去啦。好，啊，有啊，你讲哈。哦，紧，我大婆细婆一直走。走转去到伊老爸遐，哇，一个走来时，你知影无？伫遐咧等吼，毋是干那什么人呢？佮有因迄个城内什么，遐个老大的，遐个做伙要参加献祭，佮。耶稣其他这7个囝，1、2、3、4、5、6、7，这7个囝拢踩伫遐，逐个人拢看着迄个大笔安尼，走啊片串，走来走去。阿爸，你叫我哪？看来倒位，看来撒母耳的面前。上帝撒母耳，这就是我的细汉囝大笔，这个就是我的细汉囝大笔。哦，这个时撒母耳的目睭就紧起来，哇！这个少年人安那，红颜赤齿，哦，生做足水的，啊，搁安那，目睭有光，哦，迄新的环境足水哦。伊讲，伊的双目清秀，容貌静美，眼神炯炯有光。我讲这个也搁拢足水，啊，这个细妹啊，嘛搁较水。哦，迄个时上帝就讲撒母耳，甲撒母耳讲话，就是伊。用油甲伊抹，就是伊用油甲伊抹。哦，真是撒母耳就对伊个啊，哇，一块变起来，然后甲大笔讲跪落去，大笔就跪伫伊面前，撒母耳就用油抹伊个头壳，然后塞入伊边仔遐目睭拢较大蕊，拢比恁较大蕊。因我毋知什么意思，但是看到这个老祭司、老先知用油抹这个代志了，因就献祭，因就做伙食饭了，老撒母耳就转去伊的故乡。但是对撒母耳用油抹代志，迄个时开始，上帝的灵、上帝的灵就进入大卫的心里。上帝就伊的圣神，伊的灵就大感动大卫，对迄一个开始，上帝就甲大卫有真密切的做伙。点菜咱会感觉讲，先啊抹油是一个记号，而且我用一点仔时间来解说，因为在座的人拢毋知影是要设立大卫做王。你知影无？迄若知影会叫所罗王顿杀吼。多在用油抹，有3种人会使吼。3种人就迄用油甲伊设立，一种就是先知，一种就是祭司，一种是君王。干那这3种人是爱抹油，所以大笔互人抹油的是因遐兄哥，还是因遐厝边隔壁遐老大，可能会想讲，咱毋知要甲伊设立做啥物。
迄阵啊，还佫无啥有人会想着要甲伊设立做王，但是上帝对设立伊了，伊就甲上帝同在，上帝就甲伊同在，上帝足清楚要设立即个少年家，叫做以后以色列的王。虽然受设立了后，代表犹原佫倒转去顾羊，伊无因为撒母耳甲伊设立了，伊就想讲伊阿爸要做大，无。即个囡仔犹原是真谦卑、真顺坦爸母，嘛是佫照常去山顶去甲因老爸顾羊，年久未深。即个囡仔本来就是伫顾羊中间，羊仔在食草的时，伊咧创啥？伊咧弹琴吟诗学罗上帝。古早迄个琴就是亲像安尼的琴那我在听我找拢无迄个图即个弦遮有无条线，这是一个茶做的，这是弦仔，安尼弹，用安尼弹，这人拢讲这个做台北的琴啦，有弦琴、无条弦啦，伊时常伫咧顾羊的中间，伊是咧弹琴学罗上帝，伊亲像咧作诗。伊看到日光遮水，伊看到凉风吹来，伊看到树木花草，伊就用遮个大自然的物来学罗感谢上帝。所以代表以后成做一个足伟大的君王，伊嘛是一个足勇的战士，伊嘛是一个诗人，足够写诗，足够祈祷。你看整个诗篇150篇，大部分拢总伊写，所以文笔足水，所以伫遮代表犹原倒转去顾羊，但是伊伫顾羊的中间，伊甲上帝的关系哪来哪好，哪来哪亲密。伊足爱吟诗，伊足爱唱歌，伊足爱音乐，所以伊时常用诗歌为了上帝。过真一段时间了，因为上帝弃绝所罗王，迄个王无得到上帝的同在了，伊就开始会出问题啊。上帝的神、上帝的灵离开伊了，伊就时常有邪灵，新翻译讲邪灵，有诶翻译做恶魔，就安那入来攻击伊，入来糟蹋伊。就亲像一个人，伊心内若无有善良，伊就会充满一寡有诶无诶阿里不达、乌无济诶。所以伊有时会闹发脾气，已经无上帝同在了，伊就会安那烦躁不安，做这也毋好，做迄也毋好，食这也毋好，食迄也毋好，食也袂爽快，困也困袂平安，哇，迄真晦气啊咯所以安那食袂好势，困袂好势，就搞脾气，搞脾气就黑白面啦，骂了煞肉色就过来安那，毋知倒一个要互修理要互抬要互推所以伫王身边的人拢有要惊死有到水今仔王都咧生气啦真正伊家己咧袂爽快的时，影响边的人，逐个拢衰所以伊的部下国语的翻译讲伊的示众，就甲伊讲，王我看你安尼你嘛足痛苦的毋好讲我嘛足衰的你干嘛发脾气？我闹你妹妹，有人搁互你修理安尼，其实阮拢知影啦。上帝灵离开你妖魔鬼怪就来甲你糟蹋啦。所以你日子过足歹过啦无安尼毋好啦，阮甲你建议啦，来找一个足够弹琴、足够唱歌的伊若弹琴唱歌的时，会当互你心情较爽快较快活、较轻松，安尼好毋好啊？安尼好啊！你去甲我找我倒一个。就搁有一个讲，我知啦，伫迄碧梨形城伊阿叔有一个囝足够弹琴、足够唱歌的，逐个拢知。安尼较紧嘞，派人去甲叫啦。我就真正太平啊！好啦，我说你走去到碧梨形城，亚西因兜就来甲因老爸甲亚西讲亚西因兜一个看着讲国王派来兵是啥物大代志啊？国王讲听讲恁囝足够弹琴啦，阮拜托的要叫恁囝去王宫弹琴互伊听啦。国王一个听我即国王的命令咧，互因老爸一个听讲好，你稍等啦，我叫人来甲叫叫落知影安那，叫伊刷屏叫大笔，就搁叫因某安那，紧去准备礼物，
囝要入去王宫见王，一定通带礼物去嘛吼。啊，古早上好的礼物就是啥？经一只上贵的羊仔吼，牵来。咱兜有足侪酒吼，葡萄美酒吼，安尼一大杯吼，古早毋是像咱即摆酒桶吼，古早是用咧皮做茶啊吼，一大杯迄个酒，一只羊仔，搁安那，叫某较紧来甲咱咧做便迄个葡萄饼吼，因咧食就是迄吼，像咱讲咱食米，咱食饭，有诶食面，有诶食香，因迄是食葡萄饼吼，饼好故意啊，绝地安尼用迄茶啊甲缀咧，放咧一只炉仔顶头，只炉仔拍一布地，会饼，搁有酒，搁牵一只羊仔，你甲因后生走转来，代表转来讲，较紧诶，国王咧叫你，这阿爸甲你准备礼物，你有想到寒咧，提起国王讲这阿爸要互伊诶，代表就真乖，就讲好，我知，哇，迄个来诶兵仔就讲，等下。你毋是这么大琴你的琴仔举来，现在琴仔举来，国王就是要听你弹琴嘛，无你一箍人去要怎弹琴仔举来，就琴举来，就甲礼物搬的，就对顶仔去啊，哇，即摆一个到安那，到国王遐国王一看，这少年家平歹哇，代志就讲，国王阮老爸叫我带这礼物来互你，有啥？一只羊仔，一袋仔酒，搁那一布地饼，葡萄饼。国王就足欢喜，讲交因你来内底。哇，听讲你足好弹琴，听讲你足好唱歌。系啊，我若伫山坪咧过羊仔我着弹琴唱歌学咧上帝啊。讲好，安尼来唱一块来听咧。我就举条，咱着来吟诗，吟诗学了也好我，咱着来吟诗，吟诗学了也好我。我讲听伊咧唱歌，我就足欢喜哦。我就笑面，我边仔遐紧一唱安尼，加载无人迄箍面扭落来，实在就拢出水的吼。所以伊怎用安那用诗歌来互国王的心情开阔，互伊心情较爽快。总袂一直笑落啊，对不对？笑嘛爱停一下啊，嘛爱去做别物代志啊。伊若去无用的时吼，国王若搁咧歹性地，遐兵仔就紧诶，代志啦，紧来，搁去弹琴唱歌。伊即马就安那，搁看王咧袂好势啊吼，伊就时常用音乐。因为王对离开上帝了，就定魔鬼占伊的心。所以困嘛困袂好势，困袂好势是足艰苦的，叫代笔来，无种代笔困到半暝也没有学起来吼，来，唱歌，天边啊，你有平安无啦？你甲唱落平安的歌会较平安吼，所以代笔用歌声来帮助王较好困，用歌声来互王较袂快生气。所以会记住，音乐会当互咱安那心灵爽快，会当互咱甲上帝和好，甲上帝亲密。所以你讲，阮袂使会晓读圣经，袂使会晓祈祷，至少嘛会晓吟诗。讲我唱出来无好听，无人咧听，你家吟咧心内，吟互上帝听，吟互你家己听。所以代笔就用诗歌伫遐来帮助所罗王。互伊家真平安，家真无快生气，无下骹遐个部下以前安尼日子足歹过，即摆有代笔加足好，所以代笔本来是讲要来2日啦，就好啊，要2日来了，就要再转去啊。国王怎啊扭咧？讲你莫转去，你留喺王宫，你过看我，我说入你掠我的兵器，就变做咱国王的心腹安尼掠兵器。你掠刀掠剑的人，若毋是足亲密、足疼的人，会惊你做反的，对毋对？国王讲：来，代笔来，你怎留喺遮做兵？怎替我掠兵器？叫2个兵仔讲：你去因兜，等因的城，叫李陵甲因老爸讲，我足介意因后生，我要甲留喺遮。迄兵仔就讲好，我就紧就走去因老爸遐甲因老爸讲，因老爸敢会当讲毋好，袂当啦。
好，国王咧交代就好。哦，就对迄一日开始，大概邪灵魔鬼若虎，佮走来搅了色罗王的心的是，色罗王伫咧站骹，伫咧生气，伫咧食饭，人就赶紧就叫大笔来，大笔就搁唱歌弹琴来互伊安那，互伊心较爽快。哦，就伫遐。足侪人伫咧介绍即个代笔，你看即个代笔，伊毋尔足够弹琴哦，伊佫会修正的哦，毋尔安尼吼，伊足够写文章哦，伊足够学上帝哦，伊口才足好的哦。你看，无论你用音乐，你用文笔，你用啥物款，拢是为着要学上帝。所以，代笔是一个上帝所安那合伊的心意。代笔是上帝所喜意，用咱台语来讲，上帝所喜意的人，哦，合神心意。啊嘛，毋望咱逐个拢亲像代笔安尼，互上帝欢喜，甲上帝掠条条。第一步就是吟诗学了上帝，啊，第二就是祈祷，常常甲上帝讲话。哦，上帝啊，感谢你，今仔困一醒无死，好够惨。啊，第三，哦，上帝啊，感谢你，我跟咱行来教会，我毋是倒伫病院咧喘，哦。啊，上帝啊，感谢你啊！虽然囡仔无伫身边，哦，教会足侪亲交朋友吼，我嘛是啊，伊叫我菜者，我叫伊真过啊吼。伫教会内底就是亲像兄弟姊妹，做家己的亲交朋友无一定当第三天吼，所以真欢喜，就是咱拢伫上帝的厅内底，毋望逐个人拢真做上帝所欢喜的、合伊心意的人，三个来祈祷。特别感谢你的听，阮真欢喜看到今仔日的圣经，故事甲阮讲，代笔对少年就真爱亲近你。虽然只不过是一个顾养的囡仔，亲像阮有时感觉，阮只不过是一个家庭主妇，阮也袂晓足够，也袂晓做什么大代志。但是上帝，你永远伫逐人的家庭，阮相信你绝对甲阮同在的。你要互阮做一个好的妈妈、好的阿嬷、阿公，你要互阮伫年老的时信靠你，阮就要逐日欢欢喜喜学了上帝。阮就要逐日为着阮的子孙来祈祷，为着教会牧者来祈祷，为着上帝的名来祈祷。主多谢你，互阮逐礼拜会当伫遮来听故事。愿你互阮毋尔敢若有听故事的欢喜，阮搁较要通过故事来知影，阮要安那来真做合你心意的人。多谢你的听，安尼祈祷，靠耶稣的名。阿门。谢谢。